把走路场选在东风有什么好处呢？它的优势就是咱们这个地方地势平坦，特别在西区啊，非常好的啊，平坦的戈壁滩，不占用可耕地，没有牧场，没有草场，对社会经济的发展没有影响。另外可以依靠我们中心强大的人力资源、测控装备资源，还有我们的医疗资源，非常适合空间站一年两次的发射和返回，非常好。那么它有什么不足呢？大家知道我们的东区紧挨的就是巴丹吉林沙漠，巴丹吉林沙漠跟别的沙漠不一样，它正处在风口上，里面的沙山特别多，大多数的沙山落差有500多米。另外直升飞机要在沙漠上降落也有它的难处，因为你飞的高度一低，它沙子扬起来对螺旋桨是有影响的，有安全隐患的。那怎么来解决它？首先我们要解决能够自由的安全的进出沙漠，能够找到防卫舱，能够把航天接出来，那么这里面就要有过硬的驾驶本领。刚开始驾驶员不敢去，因为开进去很容易陷啊，陷了就不好出来啊，怎么办？我们就请全国最好的沙漠驾驶教练来教我们，一点点学。通过学习大家知道了，原来在沙漠里面驾驶你要给轮胎放点气，增加它的接受面积，我启动的时候要慢，我往沙山冲的时候刚开始要加油门，快到的时候收油门，让它滑过去以后还要加油门冲下去。另外我刹车的时候也得缓缓的刹车，你不能突然一刹住，那也不行。经过2年的训练，我们搜救大队的司机们个个成了专业能手。那么直升机降落不了又怎么办呢？我们就得想办法。最后大家想到了，我们给它人工铺一个停机坪，让直升飞机可以降落。你要铺临时停机坪，那就要有人从直升飞机50米的高度索降下来，那么你就要练练这个索降。我们有一位同志啊，他从小就恐高，不行啊，这个一看这个高度这么高，那不行了，害怕。但是一想到为了航天员的安全，我得给他练出来，第一次他一闭眼睛刷就下来了，那很多动作都没做到位，一下来就给摔坏了，受伤了也很疼。好了以后再接着来，再接着来，再接着来，练了几十次以后他成了最佳的索降员。那么这两个问题解决以后，我们的搜救能力大大的提高。针对今年低温晚上的回缩，我们提出来要立足最复杂、最极端、最寒冷、最黑暗的条件下组织训练。我们已经经过了多次的空地协同演练，已经过了很多轮的地面搜索演练，应该说我们已经做好准备，我们有信心能够安全地迎接神师四乘组的返回，能够做到舱落机灵，安全出舱，健康回京。